两人用掌风灭掉蜡烛。哇，好猛啊！对，差不多这样，心已经完整了。还是大哥，都这样对付他好吗？大哥有什么秘诀？想给大家念一下，要有怒火，要有怒火，对，要把气集中在出在董事长身上。哦，欢迎说不，把感情吹熄。感谢普洱血氧机冠名播出。